我们来这里参加劳动，目的是推动整个这个东村修水利啊，掀起一个高潮，使木兰溪今后呢变害为利，造福人民。对呀，这体力还好，这点体力还得有。光荣属于劳动者，幸福属于劳动者。我们说呢，空谈误国，实干兴邦啊。实干首先就是脚踏实地的劳动。这活儿忙吗？你们呢，就是又是属于工作最勤，就像那个勤劳的小蜜蜂一样，日晒雨淋的。所以我们专门来看看你。平时你们就是风里来雨里去啊，站严寒斗酷暑啊。共和国的大厦就是这样一块砖一块瓦这样的建成的。雄关漫道真如铁，而今迈步从头越。中国一定行，中国一定能。而这个基石是什么呢？就是你们啊，人民群众是真正的英雄，社会主义是干出来的。请乡亲们，请我们的广大群众和党中央一起啊，撸起袖子加油干。